民进党现在在台湾在做什么呢？他现在所有的农产品销不掉，让他降价，降价到最后结果是什么？也不处理，也不处理啊！你看到所有的农民到现在水果卖得出去吗？我们现在讲所有的农产品哦，价格都会崩盘，都会滞销。你民进党做了什么事情？你做事情也没有能力嘛？那我更不要讲什么燃煤的火力发电厂、废核电了。我总结的讲，民进党就是意识形态，意识形态害了民进党，害了这些民进党的支持者，因为你就是意识形态，你把这个台独的意识形态当作你一切施政的根本，所有这些只要贯彻台独就好。你看现在台湾的处境，经济衰退到这样的地步，农民的生活过得这么不好，找工作又找不到，现在台湾经济快要崩盘了。民进党，你们这些政治人物到底在干什么？这四个字的形容叫做祸国殃民，我讲的一点都不错，叫做祸国殃民。我只希望你在深夜的时候好好想一想，当你在执政的时候害了台湾老百姓过这么苦的日子，应该好好回想一下，是不是自己的意识形态治国害了大家，也害了你自己。